随着神舟十九号航天员乘组顺利进驻中国空间站，中国空间站已经实现了五次太空会师。接下来，我们就再一次回顾这五次历史性的时刻，重温航天员们在太空上留下的中国航迹。啊，神舟十五号，中国太空家园大门已经为你们打开了。张开怀抱，欢迎你们进家。张姐，很高兴啊！欢迎！来了，半年没见了，终于来了。中国空间站，永远值得期待。机灵，动力五十，三幺分，幺三零，四八动作表。仪表显示对接完成。中国空间站永远值。